对不对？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王老师。今天要跟大家讨论的是有关于我们酷嫂的问题。有关于酷嫂，就是你咳嗽咳不停，要不然就是睡觉前就狂咳，也睡不好。那不一定是说是感冒症状才会有酷嫂的状况。泛指你说你今天喉咙痛、喉咙发炎或是干嘛的，那相对的有痰的，或者是说你就觉得那尿不舒服，就很自然的，那就是一直咳不停。有的真的是有时候扫个细胞都被扫出来哈，所以呢变成是要跟有咳嗽的同学们大家讲，今天假设真的你遇到咳嗽，除了说医师去看医生，或是跟药师说你要有止咳的东西，让自己止咳以外，你就记住几件事情要注意的哈。一样啦，烟酒槟榔的这个先不要讲啦，因为有那个一个大哥啊，伊咧讲伊酷嫂，讲大哥你烟酒槟榔敢有迄落啊？伊讲哦，无食薰头路无法度做。啊，无啉冰的，即落天遮热，尤其是即马这风台天遮热，无啉冰的，阁做袂落头路。啊，若薰也无食嘛，敢若无法度，敢若挡会落。啊，伊讲这无法度啊，你要做头路，啊，又阁要食薰，又阁要食冰，迄扫袂停的，迄叫应该啦吼。哦，好。啊，所以你扣掉薰酒槟榔莫食的状况之外，要至少是介简单吼，这条件扣除掉，冰的莫食，因为你若是有扫你尿的时阵吼，你若更食到冰的，就更扫袂停。啊，这个是大家都一样啊，试过一次你就知啊，啊嘛无人遮戆啦，真正讲为了要看真正扫袂停无，摕冰安尼食，啊食好再来扫，一直酷，啊结果咧愈食愈扫，啊就愈食愈痰愈多。啊，若痰咧，本来是白痰，就做准拄煞。啊，若痰佫变色咧，迄就是咱讲的迄落啊，有菌啊嘛吼。有菌也加较艰苦啊，这就爱找医生啊，迄无法度啊。啊，若较输讲，今仔就是你敢若酷嫂，你就是避免食甜的，食甜的是会当互人较快乐啊，感觉心情愉悦啦。但是相对的，现在中小学高中同学，因囝差不多2岁外、3岁外，即摆才发觉讲有糖尿病。不要怕啊，就是我们该做什么，家长该做什么就该做什么，他还是一样可以健健康康长大，只是要你甲嘱咐伊讲哦，该食啥物物件，无该食啥物物件，啊，家己若有啥物工序创啥，拢爱较紧甲爸母反映，还是讲甲迄个老师讲，学校老师甲家长都能尽量的调试。啊，你讲这个是有关于糖尿病的问题啦，吼，啊，迄就另抓再讲。啊，了讲扫了就单纯的冰加甜，啊，尽量莫食。啊，当然有食薰的，就差不多，若1点钟爱食3支的，你就变1点钟食1支就好啊，吼，较润的，先甲扫，后落来了，无安怎会扫的人暗时酒拢无好困，因为你愈到暗时要困的迄个时阵，愈扫才愈袂停。啊，毋知讲啉温开水，还是讲医生还是药师摕互恁的止扫的物件，该食就食，按时间食，冰的甜的先莫食，扫就正紧好。当然你讲甜的有啥物分，有的甜的嘛会当食，你讲水果甜是 OK 啊。啊，毋过你若讲咱讲的人工甜，迄就无法度。啊，你讲到止扫即个问题吼，嘛有人讲食薰扫，啊，就有人讲薰莫食就好啊。当然袂当讲，因为你有一寡类似，人讲啥物一寡药粉啊啦，啥物件，互你安尼感觉讲啊，互你袂遮扫，其实嘛是拢会扫啦。所以讲哦，你要基本的，无就莫食，啊无就是安怎数量减少，无就是扫的时阵甲撇免掉，润起来，啊差不多1礼拜2礼拜好啊了后，该安怎你就安怎无要紧。啊，这个部分是止扫。啊，有要讲的就是讲吼，我讲我讲我是黄老师，原因就是讲吼，我有伫阮庄仔头遮免费共教册，因为我当初拢伫补习班教册，啊是当初是淡江英文
就是社会组的嘛吼，高中的嘛吼，的社会组，当样读高中的社会组，再搁读去淡江英文，迄是社会组的部分。结果搁有读感谢阮爸爸，互我一个机会，当去读药啊，又变自然组的。所以相对来讲，像阵阮大汉囝，伊国中的时阵，我就讲，无紧你甲学伴招来厝的，我拢同齐教，免收钱。安尼因为国一、国二、国三，即摆拢因即阵囡仔7、8个拢读高一啊。我会讲，人讲叫老师，这拢是其实尊称尔，我感觉是还好。重点就是讲，在教育上我是很坚决啦，是觉得小朋友教育非常重要。你甲看阮大溪是一个较封闭的，阮大溪是较封闭的庄卡啦。安尼讲嘛好啦，虽然即摆做者建设的，也毋过当你若为细汉大汉拢无出庄去，你眼界无去拍开，你拢无看无清楚啥物件，你会感觉讲人生安尼就好啊。相对的，咱无去看多，无去看多中间，你也感觉讲我们这样就过日子就好了。其实不然，小朋友我都鼓励他们尽量去看，不管是你讲桃园嘛好，台北嘛好，嘉南嘛好，宜兰嘛好，花莲台东嘛袂歹啦，毋过是较偏僻淡薄，毋过遐足水的，好山好水好人情，有无？花莲台东我嘛足想要去的，毋过目前为止咱较无法度。毋过你甲看屏东嘛袂歹啊，高雄嘛袂歹，台南尤其台南，我伫台南住差不多8栋到10栋啊。人情味，物价低，美食多，去那边1个月胖3公斤，那是很正常的，因为你每天吃的东西都会不一样，每个礼拜选择也都不一样。这个是每个县市所看到的不同。台中也很棒，云林、彰化、嘉义这拢真好，拢爱去加看，拢去加看。像即摆新竹、竹北、竹北即摆的地价袂输台北市哦。迄拢是一寡足高知识分子甲高科技分子伫住，所以我会讲想要借助于咱本身，我较早做过补习班老师，咱有一寡资源，咱即摆佫会当教自然组，嘛当教社会组。我希望互囡仔的教育能补足，不要跟大家落差太多。那也希望能让一些本来对读书没感觉的人，他们有多了一个兴趣，起码有多一个出路跟多一个选择。这才是说我当初对于会做免费教育的最大宗旨。所以人讲叫看到讲黄老师你好，我是希望是这样啦吼，我们能把人家所有东西带给人家的，咱拢卖客气，嘛免烦恼。你无要共害，你嘛无要，因为咱无共收钱，嘛无要摕人好处，你拢对你自己良心过得去。当然啦，有的人囡仔讲，我就真正歹读册，无要紧啊，你去学一个技艺嘛好。目炝的啦吼，水电的啦，帮务的这拢真好。不过我会感觉讲，你若册读了悬，你讲你要去做啥，其实拢还好，因为基本学历拢有啊，眼界也打开了，对自己都有帮助。这就是讲我要解说，讲我当初我讲大家好，我是黄老师的目的是安尼。像我大概穿有一领蓝色的衫，遐写华为，迄间就是伫新化、台南。比如讲关庙伊嘛有啊，伊嘛有分布嘛吼，桂林嘛有，听讲即摆高雄嘛有，迄头家足好诶。你华为人真正是袂歹，迄头家人嘛袂歹，教育嘛也办得很成功。像阮6月期是，阮有去年啦，阮6月期是有叫一组迄个类似要甲你办舞台啦吼，甲你用舞台，还是讲甲你请乐团的，有一个迄个范特威吼，伊是台南人，台南囡仔。伊讲伊看到我穿迄领衫，伊感觉足惊讶。伊讲伊细汉有伫国中有伫补过习，安那伫遮看到遮个衫，我才甲讲我是当初我伫台南，我有伫上过班安尼就对。所以我们讲，其实教育是没有分什么区域性跟国界，只要观念对。那当然，不管学校老师或是咱的家长，咱拢是要帮助小朋友多一点出路，那让他多看一点。跳舞嘛好啊，学乌克丽丽嘛好啊，学吉他嘛好啊，互囡仔加看、加学、加一寡物件伫身躯，对伊后摆拢有好的帮助。这就是我解说讲，我有正前有伫甲阮的朋友留言讲，我有伫做免费教学，就是这个原因。当然嘛，足侪朋友嘛是拢伫教册，其实拢真辛苦。拄到一个歹老师，你莫感觉伊无好，因为即摆即个社会吼，我毋是讲老师无好啊，无误会。伊有要用心、要严格，
伊的心脏嘛有力啦，要大概气甲安尼，气这力错，家己心脏佫歹，人工佫错，安尼血压佫悬。你会拄到一个足严格的老师，其实咱拢爱心存感激啦，因为吼，即款老师是足难得的。你若讲老师歹插，拄好尔啦。讲我歹听一个，逐个囡仔拢歹读册，要读毋读你的代志。我家册我家教好囡仔，哦，咱 open book 来第一课 What's your name？ 安尼讲好就好啊。剩的课文你家己去读，莫阁讲高中啊啦，高中你应该有自制能力爱家己读册。所以除了家己囡仔要读册以外，你若拄到一个足严格的老师。即马是无啥物体罚啦，毋过你若拄着足严格的老师，其实咱拢爱感觉足感恩的。讲家后壁就是讲吼，若会使，囡仔若要好好读册，拢爱甲鼓励。囡仔歹读册，迄拢准拄煞。问题是，你爱一生，你的身上要有一个记忆在，你要有一个手艺伫啊，无你毋知你出去要创啊。至少你若有一个物件会当互你维持你家己基本生活，其实家里也不用担心，你也不会耽误到别人。利人利己，安尼 OK。若有有较低的能力，会当去斗甲别人斗3工，我感觉这是上好的。免想要有回报啦，别去想。你若讲我去斗3工，我就想要有人回报我咱的心态，安尼你莫做好啊，加艰苦的。如果你若去人斗3工，你拢无想要任何回报，其实啦，你会感受到，其实你会感觉足快乐的。该需要帮助的时阵，拢有人会走出来。足简单的，这嘛是足简单的道理。所以你讲像讲，今仔我讲了酷扫，对，阁有。昨我互你脸书顶头看到有人写啦吼，当然这当做参考啦，无一定安尼啦。伊讲有诶 B 群吼，即款物件，困静静食无要紧，困袂去，爱看啦，爱看啥物款诶物件啦。有诶，咱讲诶，比如讲有诶物件是咱，因为咱有诶种工作劳动者。伊的肌肉酸痛啦，伊的整个筋骨咱拢扳足调的，伊有诶食咱讲的所谓 B 群某一类的东西，伊会当互伊感受到，讲伊的神经放松，伊的肌肉放松，所以像那个迄款物件食好了，你炒10分钟就是互伊差不多消化啦，还是讲互伊落，甲咱落迄边的开始去弹的时阵，你就好倒喺面床，其实规个身躯、规个筋拢放开，真舒服。迄就是会当较入眠，迄个专指那个咱讲的神经啦、肌肉迄个方面的修复，迄款的 B 群。毋过讲正经，你若讲其他的啦，咱讲的足侪款的 B 群，这拢是保健品啦，这毋是药啊。即款物件你若真正有诶啊，我再猜啦，大概莫讲猜啦。事实上，市面上有80%到85%的 B 群，你若真正是暗时9点食，我嘛敢甲你保证，一定困袂去。足忝的哦，目睭嘛足酸的哦。就是目睭金金，结果8斤困袂去。所以讲有诶观念哦，咱无讲上好上歹，就是敢若建议尔，无啥物目的。你就感觉讲，这个东西可以做这个参考，那个东西可以做这个参考，同款意思。就敢若讲咱脸部同款，有诶人填脸部，伊会过敏。当然啦，人厂商嘛足厉害啊，伊有个人做一款迄款婴幼儿用诶迄款脸部，要你念诶人，迄就讲迄款较袂过敏诶迄款脸部，你就。过敏体质的人，你就爱买迄款较袂去用，感觉讲，你用了又个过敏，又红肿。相对的，每个东西都有每个东西的分级啦。你若讲看我们所需是什么？有人讲看，有人欠叶酸，那就去找叶酸；有人讲欠 B1，那就去找 B1。有诶，咱讲的 B 群就是群的 group 嘛，就是拢甲你放做伙。重点是咱每个人一天当中所需要的所有的维生素。其实咱拢欠的啦吼，食阮的欠维他命 C 啦吼，叶酸嘛用食去啦吼，食阮的钙质嘛会了嘛。咱即摆讲的 B 群，毋是讲就单单讲就敢若 B1 啦、B2 啦、B12啦，还是讲 B6，毋是简单，伊内底佫有加一寡钠啦、钾啦、钙啦、镁啦。即摆已经做到足侪啊，伊拢甲你包含在内。那当然也有分，怎么分法？分你的成分差不多100项、80项，无就是你的成分50项，甚至你的成分单方的嘛有，因为迄就是医生讲。你即摆欠啥，你就去食啥，类似这样。但是无一定讲，逐项的 B 群拢共款。药厂较侪间，伊迄个品牌遮侪，一定拢无共款。就是你去问，恁周遭药局还是问周遭的药师，拢去遐问，大家拢会最热情的甲恁讲。无一定讲，这安怎就是安怎，其实不然啦，就是爱有一定的
需要程度去找咱所需要的。我今仔比方最简单咧，阿婆讲伊要买物件，乡下人呢，我要一下止痛，我讲阿姨你要食什么止痛？伊讲我胃痛，我甲我去啊，胃痛你要食止痛药啊？我就甲阿婆讲，阿婆啊，这咱胃痛吼，食止痛药无效，吼，咱爱食胃药啊，咱胃药啊，咱胃痛就爱食胃药啊嘛，就袂当食止痛药。咱阿婆啊，甲你啥？阿婆讲，啊，我食盐就比你食过米较济啊，我拢安尼食就食好啊，安尼要安怎？我嘛毋知要安怎讲啊，所以咱有正确的观念，我们要有正确的观念。当然，伊有伊的坚持，比如讲，我有听过人讲，较早迄个什么草药丸啊，有无？我们小时候啦，吼，听迄睁开一个阿公阿妈咧讲，蛀牙、牙齿痛拿什么？草药丸啊，塞在那个牙齿那边，那个牙痛就会好，怎么样？厉害了吧？我是没有遇过啦，但是我有听过人真正安尼讲，有效无效我嘛唔知，我嘛唔敢试。所以我讲，我希望大家能知道更多哦，咱知的物件哦，譬如讲今仔重点，B 群分真侪款哦，啊，我是建议千万就是莫讲伫困前食 B 群，惊你困袂去。啊，酷酷扫的时阵会记哩，吼，重点复习，莫食甜，莫食冰。尽量用温开水啦吼，啊，重点就是讲，分酒面两个人吼，咱就家己较注意的，伫扫即中间无扫，真正扫到最艰苦的，吼啊，千万会记哩。啊，莫讲人甲你讲补啥一定食好了，我感觉我喉咙就舒服，无痰嘛袂扫，马上第二秒马上烟就点起来，这样是不对的。我毋知讲今仔两个重点就是有关于 B 群加迄个酷酷扫的问题。那这是今仔的重点，啊，刷落来若阁有新的话题，那这个甲大家分享，好，拜拜。